来，在这里，来，看见没有？来，很多风啊，它是从那边出去的，所以不走这里。哦，大家好，我叫 A 文，今天又出来搞风了哈。蜂窝已经找到了，就在这里。然后我从火机穿衣服过去把它干掉，看一下有多大。应该有个3、4、5、6、7、8斤啊，但是多大不知道。直接把那个洞口把它堵进。那等一下 劈开给你们看一下啊。那这些土，它从拉这里来，然后又拉那里去，这下不止3、4、5、6、7、8斤了，应该有个6、7、8、9、10斤了。啊，看这些土啊！我挖了啊！这笔等一下留给他。哦。这个蜂王啊，怎那么公子呢？这个蜂王哈，还有很多蛹。老表大气，对，啊，看这堆肉就知道，老表今天去买肉的时候，肯定是个夫娘麻在卖肉了。你问他靓仔要买多少肉，切，就这样切，他说，他就切一大块，家里还放了一冰箱，用吃肉了，哟，吃了，哎，等会儿不说你，大哥不说你，吃了，大哥乖乖的吃肉，啊，等一下就给你酒喝，有肉有酒才是人生啊，慢慢吃，等一下回家就喝酒，咱们酒肉伺候你，对不对？二手就亏大了，没事，我已经习惯了二手的比较好一点。啊，好多风镜啊！那就在这里啊，找到了啊，第二窝。看样子穿2个手套啊，一个手套
不行。OK， 嘿，哎呀，怎么都找不到洞。不是二手的，原装货。看一下第二窝哈，第二窝的土非常大，风也很多，应该有个7、8斤吧，有了，准备开干。哎呀，哎呀，好用，空的是，哎，空口，这窝的话相当厉害了，黑尾今年最大，啊。13.7，你都说13斤、14斤，啊，8斤两，8斤4两，挺8斤半、8斤4两啊，挺重的啊，2窝都大。